那看到皇后欺负小燕有什么感觉吗？想说对啊，就要教育一下。因为她长得乖，所以她从小就别人就说你适合演女一，但是她逆反嘛，人会就是比如说我偏想试试那种，比如说反派的角色，与众不同的。对，你受邀拍《还珠格格》的时候，你后来跟妈妈说不想演了，到时候那时候爸妈是什么样的反应？其实我不想演的理由很简单，我说我头发可能就本来也没有什么特别厚，就演完那种戏，我说头发会不会脱落的很厉害？谁告诉你演《还珠格格》就会秃头啊？他演的是阿哥吗？他演的是阿哥，就那个头发就肯定会要天天勒着，然后上去盘着，然后包括这个上面要顶的那个东西啊，就是我觉得我蛮宝贝我自己头发的。你爸妈会不会觉得你这个理由太荒诞了？就是他们会觉得是不是？这真的委屈。我想说，爸妈，你为了一部戏，要把我头发薅掉吗？嗯，谁能够想到他的理由是怕掉头发？对。